我叫孙悟空，是一只猴子。我是从石头里出生的。我很厉害，有金箍棒，会72变，还能飞。以前我闯了祸，被压在五指山下500年。后来唐僧把我救了出来，成了我的师傅。唐僧是一个好心的和尚，要去西天取经。我答应保护他，不让妖怪伤害他。我们还有3个同伴，一个叫猪八戒，他又胖又爱吃；一个是沙和尚，他不爱说话，但做事认真；还有一匹白马，其实是一条小白龙。他原来是龙王的儿子，因为犯错被变成了马，来帮我们一起去西天。我们走了108000里，一路上打败了很多妖怪，最后成功到了西天，取到了真经。这些故事被写在一本叫做《西游记》的书里，也被拍成了很多电影。在中国，几乎每个人都知道这些故事。更多故事，等下次我再讲给你们听吧。